哎，我正要去找你呢。有事儿啊？看到了吗？我给肖英弄点羊奶，让他喝了，不能让咱们的接班人缺乏营养啊。好啊。我们处里啊，有个羊圈，有一只羊正好有奶，哎。 以后的羊奶我包了啊，那我就先谢谢你了。你小子跟我瞎客气什么呀？哎，你找我有事儿啊？怎么了？我没事儿就不能到你这儿走一走？嘿嘿，臭小子。哎，你们那艳副处长到哪儿去了？他没在。 你们俩打算多长时间了？没多长时间。我原来的搭档王斌被调走了。啊？跟你一样，都是在战场上跟我一块流血的好兄弟。调到什么地方去了？你俩还常见面吗？还常见什么面呢？调到上海去了。跟你一样。 都是战斗在敌人的心脏里。哎呀，也不知道这小子现在怎么样了。这回你应该想明白了吧。 他们不肯合作，经常不能。走，带我去审讯室。 范俊，对于你这样坚贞不屈的精神，我由衷的佩服。不过，年纪轻轻的就这样死了，我真感到惋惜，替你悲哀。我作为大日本帝国的特务机关长，有句话。 不知道当讲不当讲。你们中国有句俗语：“人不能在一棵树上吊死。”你想让我和你们合作？哼，我是这样想，不知道你愿意不愿意。作为中国人。 不会背叛我的祖国，那你是死不足惜。据我所知，你们是新婚夫妇，结婚还不到2个月，幸福的生活对于你们来说才刚刚开始。你的妻子又年轻又漂亮。 难道你想让他像你一样，白白的送死？如果是这样，你还是男人吗？
你想怎么样？目前我们大日本的军人正在战场上浴血奋战，他们现在最最需要的是在精神上得到安慰。我想你也听说了吧，我们大日本帝国正在征召一批像萧英女士这样的年轻女人到前线去慰问我们的战士。不是人，王八蛋，你不是人。如果你不和我们合作，那你的太太将会作为被征召的慰安妇送到前线去。啊！你们不能伤害她，不能伤害她。英子，滚吧！脱衣服！你们干什么？王八蛋！王八蛋！你不是人！你们不能伤害他！王八蛋！你不是人！你们不能伤害他！不能伤害他！王八蛋！你们不能伤害他！往何做？往何做？停下来。通行证，你们这人都缺烟了。废话，上面写的不是明明白白的吗？上校，我们已经向你的通知，谢谢你们的护送。行了，行了啊，人都交给你们了，我们也该走了。走。这帮混账的就会这样，有本事跟日本人威风去。教授，办你们了，老爷。是平教授吧？啊，是我。您是徐副部长？对对对，平教授，欢迎欢迎欢迎。你好，这位是荣大川教授。啊，荣教授，欢迎你，欢迎你。徐副部长，我们原来都是在北平燕京大学执教，这次到延安来呢，就是想进一步了解共产党和八路军。然后用亲历亲闻来驳斥那些别有用心的反共宣传。太好了，平教授，欢迎啊，一路辛苦了。不辛苦不辛苦。这位他呀，这位是我的学生，也是我的私人助手，叫陈兵。陈兵同学，欢迎你。你好。二位教授，那我们走吧。好，走。走。报告，进来。燕副处长，这是新来的信。啊，搁这儿吧。啊，我给你倒杯水去。嗯。啊，我先下去了啊。遥望我梦中的故乡大兴安岭，处长，那里有我的白发亲娘，那里有我的童年梦想。我站在西北的高原，我想我梦中的故乡大兴安岭，
更想我白发亲娘，还有那片大豆高粱。呵，我们燕副处长作诗了。这不是我写的，这是孔凡向解放日报投的诗稿。孔凡写的，我看看。有问题吗？没有啊。可我刚才进来的时候听你读的感觉像是有问题啊。怎么说呢，我就觉得写的挺一般的。你觉得呢？哼，还真跟他自己说的一样啊，有感而发。怎么，孔凡还跟你聊过他的诗稿呢？他是跟我说过，不过人家自己也承认自己不是诗人，写诗只是有感而发。那行，这诗稿就交给你了，你转交给他吧。可以，正好今天我要去他那儿，顺便带给他。燕西同志，嗯，你的那朵资产阶级小花怎么不见了？啊、哦，没有不见，只是天天都带着它，就没什么别致的了。周处长，你觉得我这领口镶嵌的这个布边好看吗？没觉得好看。切，那是因为你的欣赏水平有问题。我告诉你，这个布边啊，不仅好看，还有一大好处。它既可以防油腻，还可以防汗渍，怎么样，周处长？要不要我专门缝制一条送给你啊？哎，不用了，谢谢。我没那么讲究。怎么，讲究不好啊？讲究好啊，挺好。你慢慢讲究吧。英子，英子，英子，来，尝尝我给你做的红枣南瓜粥，特别有营养。我不想吃。哎，得吃点，来来来来，尝尝。我不想吃，我什么也不想吃。要不这么着，我去给你煮点那羊奶，好不好？你等着我啊。不吃怎么行呢？啊？周处长，您来了。你不想吃，我这小侄子可想吃啊。老伙计来了。啊。哟，周处长，您这是？绥德特产小米儿。别小看这东西啊，有营养，而且一煮出来以后飘着一层油，很香啊。这可是我跑到后勤部磨了半天才搞到的啊。周处长，你总是这么客气，你看我们太麻烦你了，多不好意思啊。这话说的太外道了，啊，我们俩什么关系啊？他有了儿子，就相当于我有了儿子，这不是应该的吗？啊，您先坐着，我给您倒点水去。哎，不用麻烦了，坐不住。老伙计，要不是有了你啊，我真的是不知道在延安该指望谁。你这话说的可不对啊，延安是什么地方？延安就是家，我不在也有人照顾你啊。哎，有你一篇退稿，我给你带过来了。这退稿怎么退到你编保处了？啊、哦，是这样，边区所有的信件都要先送到我们编保处审核，核实后才能交给收件人。周处长，来，先喝点水。哎，好。晚上啊。就在这儿吃饭吧。那可不行，我处里边好多事情呢，我马上就得走。
反正你是要吃饭的，我看不在乎这一会儿吧。就是，你吃完饭再走嘛。我说你们俩着什么急啊？啊，找个时间呢，我肯定好好吃你们一顿。行了，走了。啊，慢点，老伙计。在下直言，孔凡夫妇对我们到底有多大的用？金川君，目前共产党所领导的八路军、新四军日益的壮大，现在已经是我们大日本帝国的主要敌人。可是我们对共产党延安的情况知之甚少，这一次可能是难得的机会。将军阁下，我明白了，您是想利用孔凡夫妇打入到共产党的延安去。把他给我带进来。是，带进来。今天找你来没有别的，我们谈一谈合作的事。如果我答应跟你们合作，你能向我保证不伤害我的妻子？只要你肯合作，我保证你的太太绝对不会受到任何的伤害。说吧，让我干什么？孔凡君，你们夫妇二人的情况我们早已进行了深入的了解。你们既接受苏联红军情报部的领导，还接受共产党延安情报部的领导。根据你们夫妇二人的情况，我想派你们打入延安去。打入延安？是，打入延安。孔凡君，不要有太多的顾虑。你们被捕的消息我已经进行了封锁。到了延安以后我们都干什么？你们主要的任务是长期的潜伏。长期潜伏？那我们怎么联系？为了保证你们的绝对安全，我们不搞组织联络。如果需要传递情报，你们可以在报纸上发表文章。英子，英子，喝点。我知道你心里面难受，可是咱们已经没有回头路了呀。怎么就不能回头了？你跟周震关系那么好，你去找他，跟他说说，他一定会帮我们的。日本人公布了第一批写过自首书人的名单，这意味着什么？
这是在给我暗示。如果我再不发送情报，那么下一批公布的名单里一定有我。你不了解周瑾，真的到了那个时候，他一定会第一个拿枪指着我。再说了，就算是周瑾能放过我，别的同志他能放过我吗？在他们眼里，我们是什么？是叛徒，是叛徒，你知道吗？孔凡，我宁愿接受组织上的处置，也不要出卖自己的同志。咱们收手吧，好。英子，我这条命本来就是在战场上捡回来的，对于死，我从来都没有怕过。可是我自从遇到你之后，我才知道生活原来可以这么的美好。我不能让你受到伤害，我不能，真的不能，英子。所以我愿意为了你做任何事情，甚至做叛徒。孔凡，而且你现在怀了咱们的骨肉，我更不能让你受到一丝一毫的伤害。英子，只要你和孩子能平平安安的，我做什么都可以。英子，夫妇应该已经抵达共产党的延安了。是的。将军阁下，锦川有话要讲。锦川君，请讲。将军阁下，我还是怀疑孔凡夫妇对我们大日本帝国的忠诚，我建议由我们自己派人潜入延安。锦川君，你得不明白，共产党我比你了解，你一旦背叛了组织，那就是叛徒。对于叛徒，共产党是绝对不会容忍的。你刚才说由我们自己的人打入延安，这个问题我已经思考已久，但是我们要寻找机会，一旦有了时机，我绝不会放过。锦川明白。二教授，请。哎呀，龙教授，你看看多敞亮，多整洁，多干净。就是就是，这里不仅敞亮、整洁、干净，而且还天天有热水啊。安全保卫他们分班负责，这里的伙食啊也远远比在延安的党政军干部强了。是吗？哎呀，那就太客气了。我们中央首长说了，你们从大后方来，别让你们感觉太寒碜。不好不好，我们是来参观访问的，你们这样做不是把我们当外人了吗？就是，我们到延安不是享受的。告诉你们中央首长，不要那么客气。对对对，说的对。我可以直言不讳地告诉你，我们来到延安访问的目的就是希望看到共产党真正不同意国民党，是一心一意为人民谋福祉的党，是一心一意为抗战打倒日本帝国主义的党。太好了，二位教授，我一定把你们的话转告给中央首长。我们已经安顿下来了，我们想早点看一看延安，能不能尽快做出安排。好好好好，我一定尽快安排。好好好好，那我们先走了。好，龙教授，看来还不错啊。不错。哎呀，另是一重天啊。哟，何战士，
你是专门为我们站岗的？是，教授。谢谢你啊，小战士。荣教授，看来共产党还真是拿咱们当客人了。嗯，这可不好啊。丁教授，咱们还是客随主便，听从人家的安排吧。那没有别的办法了，只能听他们安排了。陈兵，哎，一块来散散步吗？哦，我不去了，我还得洗衣服，你们去散吧。丁教授，你这个岁数不错呀，是个好孩子。是啊，他是我亲眼看着长大的，而且在大学里边各方面表现都不错。哎，他父亲和你是至交吧？对，他父亲跟我是至交。哎，荣教授，嗯，今天咱们到延安，你的第一印象如何呀？这第一印象，延安没有重庆那种霸气、傲气。对。二位教授好，你们先洗洗，休息一下，然后我带你们去参加宴会。好好好。好。李万屯，到。走。啊？咋了？干啥去？去清凉山。去清凉山干啥？那就一破庙，烧香去。是去寺庙，但是不是去烧香，因为在那儿我们发现了敌人电台的活动。处长，要不要把李然给带上？不用，我先带着满屯去摸摸情况，家里交给你了啊。啊，等等，处长，这儿是退回来给孔凡同志的文章，你帮我交给他吧。哼，看来他的文章写的确实不怎么样。行，交给我吧，正好我顺路捎给他。处长，难道你不觉得这中间有些蹊跷吗？蹊跷？什么意思？你怀疑孔凡写的诗和文章有问题？燕西同志，你不了解孔凡夫妇，但我了解，他们是经过苏联跟我党情报部门严格培训出来的。对，就是因为他们是经过严格培训出来的特工，所以才不该做出这种引人注目的事情。而且他们还一而再、再而三地向报社投稿。处长，难道你不觉得有问题吗？有什么问题啊？你是不是神经太过敏了？我告诉你，你可以怀疑一切，但你不能怀疑孔凡夫妇。他们以前是在战场上出生入死，现在是战斗在敌人的心脏里。满屯，啊，走。哎。这个丫头片子，不知道天高地厚。那孔凡夫妇也是他怀疑的吗？嗯，孔凡当年跟我在战场上冲锋陷阵的时候，他还不知道干什么呢。就是，哎，不过也可以理解，你说一个女同志新官上任，总得烧那么几把，显得自己有本事，对不对？处长，处长，是吧？根据我们这一天连续的侦查，我们现在已经基本上确定，清凉山上的寺庙就是潜伏特务的据点。我们正要去呢，说说具体情况。我已经向当地的老百姓了解过了，他们说之前那些和尚已经不在了，现在来的这些和尚都是刚刚来这个庙里的。而且我特别注意了观察那个主持一段时间，发现他有个规律，就是他总是在假装的散步，站在庙里向山下看，只要发现山下的哪家农户这个院子里晒出红色的被子，那么他晚上就一定会出门。哦，净扯李大叔，没准人和尚下去帮那农夫晒被子呢。啊，也有可能是和同伙接头。嗯，他下山非常警觉，我怕被他发现，所以不敢跟得太紧。哦，他是现在刚刚回来的，人应该还在，我这才赶快回来向您报告。嗯，
干得好。这样，现在你再跟我们回去，咱们正面跟他们接触一下，摸摸他们底细。嗯，是。走。哎，大水，你不是总吹牛说你会画画吗？下回啊，你再见到那人，把他画下来，贴得满城都是，看他往哪跑。好，下回啊，一定给你画。快走。施主，请留步。留步？留什么步？这庙里不就是让人烧香的吗？阿弥陀佛，不错，寺院就是让人烧香的。可是这寺院是佛门的净地，持香代谢的不得入内的。不是，这谁定的规矩啊？啊，叫你们的管事儿出来。叫你们那个主持出来。这位师祖，贫僧就是这个寺院里的超尘主持。超尘主持是吧？兄弟们不太懂规矩，冒犯了，请谅解。哪里哪里，看来您一定是一位当官的吧？送贫僧失礼了。哪里，是我们鲁莽。我这儿再给您赔个不是。免了免了，出家人吧，以慈悲为怀。看到了吧，还是超尘主持大度。好，走吧。等等，长官既然来了，我就给你这个面子，里面请吧。不，刚才我听主持说不能持械入内，我们不能破了规矩。好，我们走了，再会。那好，贫僧恕不远送。再会。走。今晚和尚有问题。大顺，再给你个任务，今天晚上务必找到电台，注意安全啊。这伙假和尚手上有家伙，放心吧。处长，咱怕啥呀？不就是一群和尚吗？咱们一窝端了不就得了吗？那大水费那危险干嘛呀？哎，馒头，这你就不懂了吧？如果我们要是硬闯的话，找不到电台，那个假和尚一定会反咬我们一口，他会说我们这是践踏佛门圣地，那我们可就被动了。哎哎，你挺大个子，你真傻呀啥呀？我这不是为你好吗？我。不就是一群假和尚吗？咱可是有真功夫，咱怕谁呀？吹吧，吹吧，你就吹吧，隔三差五你就吹，隔三差五你就吹。上回你吹说你上树，你上去了吗？我怎么没上去啊？后来不是你给我拽下来，你爬一半你就掉下来了，你那裤子都我给你剪下来的。那就是你给我拽下来的。别扯了，你上一半你就掉下来了，那裤子好像没给你刮掉了，还我给你剪回来。那不是你在下面拽我的吗？很好，只要两条消息一散布出去，这延安地面上就会来他一场大的地震。都是站长英明啊。哪里哪里，刚才我回来的路上遇见了三个八路军，他们上山来干什么？哦，他们呢，他们能干什么，被我挡在门外了。放心吧，啊，只要咱们没有任何把柄落在他共产党的手里，他共产党就爱和不了咱们，咱们在他们的眼里就是名副其实的吃斋念佛的和尚，在老百姓和香客的眼里，咱们就是他们的活菩萨。
站长，我们还是小心为是啊。那是自然。老三，你辛苦了，干得不错。回房歇着吧，啊？是。大爷，你们这是怎么了？毛主席长，你们难道还不知道，日本人派了100多架飞机要炸平阳安城？啊，胡说八道！老大爷，你们是听谁说的？听谁说的？满城人都这样说。毛主席长，你看，全城的人都逃难去了。八路军同志，听说我们边区政府主席同志都要逃离延安了，是真的吗？周处长，周处长，您来得正好，我呀要跟您反映这个情况。你说，刚才呀，有一个人在我这酒店里喝酒，穿着长袍，嘿，他行迹可真可疑啊！听说日本人派100多架飞机，马上就要轰炸延安了，是这样的吗？因为他有心思喝酒，他要我们我头没敢。没听错呀、啊，这日本人派100多架飞机就要轰炸延安了，你们还有心思喝酒啊？真有这事？啊、真的？哎呦，你看大家都开始逃命了，你还能快走啊？快走，快走，快走！掌柜的，给你饭去。哎哎哎，我是客官，这出什么事儿了？打得慌慌张张的啊？怎么？您不知道啊？哎呦，难怪你还在这做生意呢，赶紧的关了饭馆门逃命吧。日本人呀要派100多架飞机，马上就要轰炸延安了啊。有这事儿？我还能骗你呀、啊、我出来的时候沿途几个乡镇的人全跑没了。好了好了，我不跟你说了，我还得赶紧逃命呢。哎哎，周处长，情况就是这样的。你说的这个人是不是穿着一身驼色长衫，戴一顶驼色礼帽？嘿，周处长，您是怎么知道的？乡亲们，大家不要惊慌，你们听我说啊，我是边保处处长周进，我现在可以明确地告诉大家，没有什么飞机要来轰炸，这都是敌特分子造的谣言，大家不要惊慌啊，都安心地回家吧。这位首长，你说的是真的吗？对啊，是真的。骗我们吧，骗我们吧，就是。我们共产党八路军在延安跟大家生活了这么久，边区政府是怎么对待大家的，大家心里都有数吧？如果真的有什么敌人要来进犯延安，我们一定会提前通知大家做好准备。大家要相信政府啊，不要听信这些谣言，都安心的回家吧。是啊，乡亲们，周处长说的没错，平时啊咱边区政府是怎样对待咱老百姓的，咱们大家心里头啊是最清楚不过了。如果真要有什么事儿啊，政府绝对不会丢下大家不管的啊。回吧回吧啊，都回吧，都安心的回家吧。啊啊，乡亲们相信政府啊，咱们大家回回吧啊，就回去吧啊。对呀、啊、我就说嘛，不会有飞机来轰炸，政府不会不管咱们的。你婆家躲啥呀、啊、非要哭着喊着要跑，走回家去。钱掌柜，非常感谢你反映的情况。哎呀，应该的应该的。哎，赵处长，要咱都来碗面。哦，不了，谢谢谢谢。老陈到，你马上赶回县城府，给我严密监视。是。
报告，叶副市长，你找我。啊，李安同志，有一件事情，是关于孔凡夫妇一路到延安的情况，你今天开始帮我着手调查一下。叶副市长，是从敌占区回来的那对夫妻吗？是的。你帮我去查一下，他们一路过来所到之处都做了些什么。比如说，有没有在什么刊物上发表言论或者文章什么的？是，我沿着他们夫妻来的路线一直查下去。叶副处长，您还有什么别的事儿吗？啊，没有了。有什么情况，及时和我联系。好的，有什么问题我会及时向您汇报的。嗯，去吧。是。怎么，还有什么事儿吗？嗯。